加拿大中国高校校友会联合会，简称跨年会，于4月23日在斯坦福学院活动中心成功举办。在大多伦多地区的89家中国高校校友会，200多位高校校友会代表同邀加拿大3级政要、其他主要友好社团嘉宾一起见证跨3年的成长历程，回顾跨第二届理事会的工作成就，增进会员交流，嘉奖杰出义工，制定跨远景规划。跨联合校友会自3年前成立以来，经过2届理事会和大家的努力，已经发展到了89家中国高校校友会会员单位。2021年至今，在疫情期间，跨策划和组织了华人抗疫纪实项目，主办或联合主办了近60场活动，为会员服务的职业论坛和招聘会、疫情防疫和心理咨询、行社大讲堂、文化艺术科技以及仲裁园艺等多元化的系列讲座，组织线上线下活动，实际参会人数超过9000多人次。这手机挡人了。来宾、女士们、先生们，大家晚上好！欢迎莅临 CCA 加拿大中国高校校友联合会年度庆典晚宴的现场，我是主持人威廉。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Confederation of Chinese Alumni Associations CCAA 2021 Annual Gala. My name is Jenny, and I'll be your host for tonight. 为了增强校友之间的相互了解，增进校友之间的合作，鼓励优秀义工，弘扬奉献精神，增加加拿大中国高校校友联合会 CCA 的凝聚力和影响力，我们特此举办 CCA 2021年周年的庆典。本届年会主题是携手同行，共创未来，这也将是 CCA 发展史上又一个具有里程碑意义的重大事件。 CCA is holding an in-person event this year, and the theme of this year is joining hands to create the future. This will be another milestone event in the history of CCAA's social developmentThe main goal is to enhance the cohesion and influence of CCAA. 加拿大中国高校校友联合会自3年之前成立以来，一直致力于打造加拿大校友社区的公益平台，服务会员校友会，服务华人社区。目前已经有接近90家的校友会的成员。Since CCAA was established 3 years ago, it has committed to building a community outreach platform.For Chinese Canadians, it serves members of alumni associations and promote volunteerism and professionalism. CCA now. 接下来，我们宣布 CCA 加拿大中国高校校友联合会年度庆典晚宴现在开始。And now let's begin our CCA 2021 Annual Gala. Gentlemen, the National Anthem of Canada and the National Anthem of China.Glowing hearts
介绍一下出席今天活动的嘉宾。接下来呢，和大家特此提示一下，请接下来这个时间段被念到名字的嘉宾起身挥手和大家示意，并且呢要注意我们的摄影师，以便他们能够帮您留下珍贵的影像。当他拍照完毕，给他多一些的时间，以便我们今天整个晚会留下珍贵的影像。谢谢。Will you be pleased to answer today's guest who has our whole as well as look at our photographer so that we can capture tonight. Thank you.好的，接下来呢，我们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出席今晚活动的 VIP 嘉宾，他们是加拿大联邦国会议员董韩鹏。Member of Parliament Han Dong。加拿大联邦国会议员马万里。Member of Parliament Hajit Jahari。加拿大联邦国会议员陈胜元助理。Member of Parliament Sean Chen's assistant. 卡联合校友会自三年前成立以来，经过两届理事会和大家的努力，已经发展到了89家中国高校校友会会员单位。2021年至今，在疫情期间，卡策划和组织了华人抗疫纪实项目，主办或联合主办了近60场活动，为会员服务的职业论坛和招聘会、疫情防疫和心理咨询、行社大讲堂、文化艺术科技以及仲裁园艺等多元化的系列讲座，组织线上线下活动，实际参会人数超过9000多人次。同时也正在筹备卡基金会、顾问委员会和研究院的建设，最可喜的就是增强了卡的凝聚力和影响力，建立了一大批义工团队。卡的宗旨就是发扬义工精神，为校友服务，打造卡社区公益平台。Gold sponsor HR Financial CEO Amy Song. 接下来同样是黄金赞助商 Michael Mao. Michael Mao. 接下来是魔石建筑 Bang Stone. 接下来是胡刚胡刚接下来是冠城财务总裁黄燕Financial CEO 黄燕。接下来是Beijing University of Post and Telecom Communication Head Wang Yunping。好的，我们再一次感谢刚才为大家介绍的这一组主题赞助白金和黄金赞助商，感谢他们的出席，感谢他们为本次活动的大力的支持。活动的嘉宾。本次活动的 keynote speaker 演讲嘉宾多伦多大学李仁科教授 keynote speaker Dr. 李仁科 from University of Toronto 好的，再一次感谢李教授的到来。接下来呢，我为大家介绍的是兄弟协会的代表，因为我们 CCA 本身成立之初呢，就是出身于我们高校的校友会以及广大的校友，所以说呢，在这里都是老熟人了。我们这个环节呢，就不赘述啊，主持人是广播网的沈征。
自古英雄出少年，我们再次感谢李文琪武术学院给我们带来的精彩的武术表演。接下来我们有请电声乐队 Peace Together Band 歌手键盘和吉他手依次为大家演唱。经历了人生百态，世间的冷暖，这
because I'm mad.